包干呐，娘哥，天无负人，你我是亲手分分，啊一口把我店家做掉，啊在咧讲结婚都土老送出去，我袂认个，你无应该靠生这位大大的媳妇在咧后边我，什么人跟我？出世就做一个乞食哩，什么人希望一世人袂出头，四分未到，你叫我拜访的厝内真好，这位妇人现在已经往前听转去，若不哩，我若是又搁去，到妇人小肚呢，是不是？成为夫人又搁要在下太官面头前冤枉是非，小太君真疼我，人不是大人在咧为难，生这两天提起着我的勇气，我等提一些事结果，小夫人倒转去房间啦，我就去奉陪咯，对啊。